所敬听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上帝疼痛甲恩典，互咱伫3月第1主日，是咱教会设教98周年的纪念日，互咱同齐做伙来敬拜，相时也孝念过去咱信仰的先辈，因留落水的脚迹，咱三甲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的听，互阮伫设教纪念日的时，搁一摆孝念你的恩典。上帝，你是历史的主宰，因带人类历史向前来迈进。特别伫少年教会，上帝你留落水的脚迹、水的故事伫阮的中间，互阮三甲来孝念。主啊，阮恳求你，互阮会当起造一个下主心意的教会，愿上帝你唤起阮所有兄弟姊妹同心合一来服侍你。祈祷感谢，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今日是咱教会设教98年的纪念日，回顾过去将近1世纪的中间，上帝疼咱台湾人，找见上帝忠心的宣教师，离开因的故乡，来到伫台湾，用因的性命也落福音的种子。这个种子落伫土里，不给成长大长，结果子结结。也因为安尼，互耶稣基督的信仰会当代代相传。伫像咧教会过去，上帝忠心的牧者、中职兄弟姊妹，大家同心协力，一步一脚印，互教会通得到兴旺。像咧教会通不断长大成熟。荣光上帝伊的吉人，也留落真水的脚迹，有侪侪感动的故事，互咱来孝念。过2年，教会就要设教100周年庆，教会已经伫各组织已经分组，真用心来计划。希望咱会当将上水的奉献伫上帝面前，也期待。伫无偌久的将来，咱每一个少年人，拢会当真做教会历史的见证人。也就是讲，过2年，咱拢会当看见上帝的立意甲祝福。意思是讲，咱都爱坚持活到教会100年过，咱才会当过一摆来看见上帝的疼甲祝福。小等下，咱伫教会100周年庆的筹备小组总召集人林杰的长老，会将教会伫筹备的过程的内底，所有一切来做详细报告，请咱兄弟姊妹共同做伙来关心代祷甲奉献。伫这次世界大战，美国派伫亚洲区的一个将军。名叫做麦克阿瑟，伊有真侪感动人所讲的话，包括伊为着伊的囡仔咧祈祷。中间还佫一句，伊讲什么是少年，什么是年老。伊讲当人有信念的时阵，都是一个少年人；当人有摇旗的时阵，都是已经老；当人有自信的时阵，都是少年；当人有惊吓的时阵，就是老；当你我有愿望的时阵，就是少年；当你我绝望的时阵，就是老囝。每一个人的心内拢有一个录音棚，然后咱收到的是美丽、是愿望、是欢喜、是勇气的信息的时阵，咱就是少年。当咱的心内所充满的是悲观不满的冰释的时阵，
咱就要渐渐老去。这个时阵，亲像诗歌同款，咱会渐渐消失去。这是麦克阿瑟伊所讲的一个，什么是少年，什么是老？少年人就是咱有充满信心、充满愿望、充满未来的时阵，咱就是一个少年的人。总是一个人，若常常有犹豫、无信心，甚至充满悲观不安的时阵，咱就是活伫老的中间。用安尼来看，咱少年教会，咱少年教会，通讲是已经98年的教会。马街所设的教会已经130几栋，这拢是已经真老的教会。总是伫老的教会中间，咱还阁会当亲像18岁同款，有迄个活力，有迄个宣教的热情。这是一个少年的教会。咱应该讲，少年教会是一间少年的教会，因为咱充满着热情，咱充满着传福音，咱欢喜抢救灵魂，咱为着咱徛起这个环境的需要，咱欢喜做伙来投入。所以我相信，少年教会不是已经老去的教会，是一个少年的教会。你是不是已经少年，还是老？咱甲边仔讲，你是少年人。因为只有少年人会当去做少年的教会，老人就是去做老的教会。我相信，咱要进入伫100年的中间，上帝通过咱这群少年人，咱要来完成一个水的梦。互迄个梦，就是会当成做正教会的祝福。今咱所读的圣经章，就是新约腓立比书第2章第1节到第5节。咱来看见一个上帝所欢喜下伫主心的教会，就是这间教会是不断在长大成熟的教会。这间教会若要成长，的确是不断的老化的过程。咱看见腓立比的教会，就是保罗顺服伫马其顿的意向，本正伊要伫小亚细亚，就是今日土耳其的所在来传福音，就是圣神来启示伊到伫另外一个马其顿的所在，迄个就是今仔日的希腊。所以保罗到伫是马其顿的所在来设立头一间的教会，这间教会就是腓立比的教会。腓立比的教会是一间充满疼心，也个和蔼，也个关心伫耶稣基督福音的教会。几啊摆来帮赞保罗伫传福音的中间来支持伊。当保罗关伫监狱的中间，也写批来关心伫腓立比的教会。我这间教会，那充满少年、充满活泼、充满愿望，阁是充满喜乐的教会。我相信，今日咱少年教会也亲像腓立比的教会同款，是充满喜乐、充满愿望、有活力、传福音的教会。当保罗写这篇批的时阵，伊伫第1章第5节安尼讲：因为恁对头一天甲即马。恁伫传福音的工作，拢一直协助我，所以腓立比的教会是对设立开始就重视传福音的教会。当时保罗写批的时阵，知影这间教会有拄着困难，有异端伫迄个中间，所以保罗伫遮来写批来鼓励这间教会，互因的信仰会当伫遐长大成熟，成做上帝所欢喜。今早起，咱要对这段圣经章来三角分享。保罗伫这个所在，头一个伊讲，互基督的性命，互恁坚强起来。咱来用现代中文译本的圣经来看，会当较清楚。头一个，
伊讲，互基督的生命伫恁的中间会当坚强起来。拄则咱红顶佬伫基督的中间，咱听见咱面临这个世界，咱徛起这个世界，充满真多的紧张、落雪、淹大水、地动，咱所食的粮食愈来愈减少，所以就愈来愈起价。最近物件咧起价，总是咱相信基督的生命要互咱坚强起来。咱面对遮尔济困难、天灾地变，总是耶稣基督的生命，互咱得到坚强起来。咱无因为安尼，咱就软弱，咱就互拍倒。当保罗咧写这段圣经的时阵，伊讲到伫伊为着耶稣基督福音咧宣扬的过程内底，也同款面对真侪困难。咱做伙来看哥林多后书第11章23节到29节。保罗伫这个所在，哥林多后书11章23节到29节，伊讲伫传福音的过程内底，面对这个苦痛，互犹太人拍5摆，每一届40摆减1摆，互棍仔拍3摆，石头顶拄着船的灾难，还佫伫深海内底，还佫有江河的危险、查拉的危险、旷野的危险，真侪困难。传福音确实有困难，总是耶稣基督的气力，互咱坚强起来。我相信上帝教会，咱的教会面对伫传福音的过程内底，咱要得到刚强壮大。无因为这个困难，无因为这个拄到的阻挡，互咱来软弱。诗篇146篇第1节，上帝是咱的避难所，是咱的气力，是咱患难中及时的帮助。这个礼拜五，我咧上查经班的时阵，12月受洗礼一个姊妹来跟我讲牧师，我最近检查身躯的时阵，看见我的肝的所在有一块安尼乌乌的所在。我较早就拢好好咧，是安那最近无偌久洗礼了，拄到这个代志，我就甲伊三甲分享。无论是基督徒，毋是基督徒，伫咱的生命中间，拢会拄到困难，身躯会变痛，以及真侪代志袂顺遂。这毋是你信耶稣了才拄到。你想讲肝内底一块乌乌，是这几礼拜中间发生的嘛？毋是，表示咱无论是信主无信主，伫咱的生命中间，咱拢会拄到困难。总是有一项无共款的所在，就是耶稣基督的气力，要互咱刚强壮大起来。所以我替你祈祷，望上帝的帮助，通过咱三甲祈祷，也得到病院的检查，会当互你得到平安。亲爱的姊妹，确实伫咱生命中间，咱拢有真侪困难，总是耶稣基督的信仰要互咱刚强起来。第二项，保罗讲，基督的疼鼓励了咱，基督的疼不断咧鼓励咱。罗马书第8章35节到37节，之水会当互咱甲基督的疼来隔离。是患难吗？困苦吗？夭折吗？丧凶吗？危险吗？刀剑吗？拢毋是。伫这一切代志，咱靠着疼咱的主，已经得到胜利。意思是讲，无一项代志会当互咱甲基督的疼来隔离，无一项代志会当互基督的疼无咧鼓励咱。意思是讲，耶稣基督当咱认捌伊的时阵，伊就疼咱到落尾。袂免是咱常常心内有一寡犹疑，讲到底耶稣有疼我无？是毋是耶稣已经放杀我？无啦，主耶稣对咱认捌伊开始到落尾，伊拢疼咱，要互咱活伫伊的疼
的稳定的内底，特别甲咱放伫少年教会中间，互咱伫伊的听的中间来学习，伫遮成长来大汉。有一个故事咧描写，伫天堂甲地狱无共款的所在。伫地狱，因咧食饭的时阵，因举的猪拢真长，差不多1公尺的长，所以因就无法度硬着菜，买着物件来食。所以为着要食迄个物件，佫硬袂着，大家拢伫遐咧冤家相拍。总是伫天堂的所在，共款举真长的猪，但是硬着菜了后，送去对方的厝的所在，大家人拢食甲真欢喜。因为有基督的听的中间，互咱会当伫迄个所在得到分享，得到帮赞，得到养饲，互咱得到成长。所以耶稣基督的信仰的核心价值，就是基督的听。互咱伫基督的听内底，无分阶级、名声、地位、可爱、高水的、无高水的，拢会当彼此接待，互相来关心。所以咱的教会要成做一个有听、有热情的教会，有遮个新朋友来，咱一定要用热情来好款待伊，来听伊，来关心伊。今咱所徛起的环境内底，是一个孤单、互相伤害的所在。总是只有来到上帝教会内底，是一个互相关心、相听、相关怀的所在。第三项，保罗讲，甲圣神有团契。咱知影，这个团契，毋是咱教会这个家人团契、野子团契、什么团契。除了这个以外，佫一项真要紧的，就是咱甲上帝有一个真亲密的交会。即咱弟姊妹，咱来到教会上重要的，毋是要甲人交配。有真侪教会。去教会就是要伫遐所受交配，这真重要。但是更较重要，就是要甲上帝、甲圣神有交配。虽然来到伫教会，进来礼拜堂了后，不问咱毋通互相一直讲话。若要讲话，咱来到礼拜堂的外口来讲话。因咱来到伫礼拜堂内底的时阵，咱是要甲上帝一个真亲密的交配。毋是要甲人交配，交配咱是礼拜了后，咱会当去交配。保罗伫即个所在讲，咱甲圣神有团契，甲圣神有交配。对属灵角度来讲，当咱来到上帝面前，咱读圣经的时阵，咱互上帝灵来启示咱，互咱有亮光，互咱有感动，来认捌上帝的心意。当咱祈祷的时阵，互上帝灵来感动咱，通过咱的认罪祈祷的时阵，咱会当得到赦免，得到平安。当咱会当伫敬拜中间，通过牧师的信息的时阵，互咱得到感动，会当伫遐流目屎，这拢是圣神的工作。所以咱的基督教会创始者加利文讲，若毋是上帝圣灵的感动，咱拢无法度认捌上帝的话。所以咱爱甲圣神有亲密的交配，恳求上帝的灵伫咱的中间，互上帝心来充满咱，互咱有到遐的气力，来活出主所欢喜的生命。第四项，讲咱的心内有慈悲甲怜悯。咱的心内底常常有一种慈悲甲怜悯的心。咱知影伫教会内底，咱有看见咱的兄弟姊妹有人较软正，甚至伫经济生活困难的，咱有一种慈悲怜悯的心。我知影有真侪人伫遐咧斗相共，咧关心，通过实际金钱来支援。咱的教会也知影，咱伫兄弟姊妹的生活欠缺中间，伫2当前，当拄着经济风暴的时阵，咱特别教会提出150万来关心伫遮的拄着工作困难的人，每一个人来帮咱3万块，来，互因会当伫生活会当得到改善。
那呢，咱也通过教小语晚会，让通过这个，就是咱教会每一年编120万来帮咱的兄弟姊妹，望伫生活困难的内底，会当得到主的疼，得到关心，得到鼓励。除了这个以外，佫一项就是咱的教会爱关心伫其他的教会。咱的教会通过来关心伫其他的教会，而咱的教会谁人爱关心其他的教会？照一个表，咱会当看。咱伫总会属下有1230间的教会，伫咱的7市中会有82间的教会，总是100人以下的教会占70%。就是讲教会咧做礼拜，70%拢是100人以下的教会。所以我鼓励伫咱的教会中间，咱的团体、咱的诗班、咱的小组，会当去甲其他的教会做伙分享，做伙关心、斗相共。这嘛是一种协力的宣告。通过互相的斗相共、互相鼓励、互相安慰、互相传福音，互主的教会会当通过这种慈悲怜悯、互相安慰鼓励，互教会得到扩大。对这个表内底，咱看见，伫长老教会的教会，大部分拢是小型的教会，毋是弱小，是小型的教会。所以伫这个中间，真需要咱伫主的厅内底互相来帮助。第二大点，伫这个所在，保罗提出，讲教会爱当一个目标，当一个心意来起造主的教会。虽然第二项要讲到伫教会生活的方式，伫咱的教会生活内底，头一项伊讲毋通结党。伫台湾人的教会，伫美国的所在，然后100个人都互相分党，然后就分裂，就变做2间的教会。总是上帝的教会是爱咱会当三听合一来为主做见证。当教会分党分派的时阵，就是失落教会耶稣基督身躯的见证。真感谢上帝，咱伫将近100年的中间，咱过去咱的信仰的前辈留予少年教会一个上水的礼物，就是伫牧师中级的内底无分党派，会当共同做伙为着教会代志来讨论、来思考、来祈祷。所以头一个互上帝祝福的教会，就是无分党派的教会。第二项，保罗伫这个所在讲，毋通贪空空的荣光。什么是毋通贪空空的荣光？就是伫教会中间，人爱真爱人学乐甲肯定。这当然是足重要。都是常常伫服侍中间，无得到学乐，无得到肯定，伊就无气力来服侍。所以保罗讲，毋通贪空空的荣光，就是讲，咱较重要伫教会侍奉的过程内底，更较需要上帝肯定甲学乐。咱是要得到上帝肯定甲学乐，毋单单是要得到人的肯定甲学乐而已。第三项讲，毋通骄傲甲夸口。这个合上帝心意的教会，是逐个人会当谦卑，三甲斗阵做伙。因为谦卑就是尊重别人，谦卑的人就是会当甲人三甲好好做伙来徛起。骄傲的人只有看到家己，无看到别人。彼得前书5章第5节安尼讲，因为上帝阻挡骄傲的人，伊要提升谦卑的人。所以伫教会内底，咱会当用谦卑的心，互相做伙来服侍。无论伫团体、伫小组、伫诗班的中间，上帝伫迄个中间就来束缚彼
咱的内底。第四项，保罗安尼讲，毋通单单顾家己的代志。咱知影家己顾家己的代志，就是自私，都爱顾别人的代志。意思是讲，伫教会团契诗班小组内底，有时阵咱常常会想讲，我参与伫即个小组内底，我只有关心伫即个，我奉献嘛伫即个，其他我无要参。有可能伫团契内底嘛是共款。保罗讲，咱拢属伫耶稣基督的教会，咱是属伫一个教会。所以若是安尼的时阵，咱会当互相分享，互相彼此分工合作，将面伫团契诗班的内底，通发挥咱的责任甲特色。当咱甲别人做伙的时阵，会当共同参与、学习甲成长。所以咱伫教会内底，咱的教会生活内底，咱会当彼此来参与、服侍、分享、学习甲成长。第二次世界大战，伫1942年甲45年，日本要甲美国来相台。伫迄个时阵呢，伫国内有真侪争论。讲到底要去参加无要参加？中间有当时一个日本海军上悬的指挥官，叫做山本五十六先生，毋是山本五十六是亚麻马多伊索洛古亚麻马多伊索洛古先生因为伊捌到伫美国读册，所以认为日本甲美国相台一定会输。所以就做一个简报，而且报告讲，咱的国家绝对毋通甲美国来相台，咱的军力、咱的各方面拢输美国欠欠。总是伊讲了的时阵，并无受人的采纳。当时日本陆军上悬的指挥官主张，的确爱日本爱甲美国相台，所以这个亚麻摩多先生所提出的意见无受接纳，所以日本就发动二次世界大战，伫中国、伫美国的所在，包括侵略迄个珍珠港。伫这个过程内底呢，虽然亚麻摩多上伊的意见无受人接纳，但是伊有愿参与，后来战死伫南洋的所在。这个亚麻摩多先生是一个真诚实的人希望伊到美国读册，伊嘛提出伊的想法，但是伊的意见伫当时无受接纳，伊有愿参与。我感觉这是互咱伫参与伫教会服侍过程内底一个真好的典范人的软者就是常常有时阵，咱的想法、咱的意见无受接纳。咱就无愿意甲人合作，总是这个亚麻摩多先生，伊的意见无受接纳，伊会讲这个代志甲我无关系，伊有愿参与伫战争的中间。接下来就指明咱伫释教98周年，咱要成做一个上帝所欢喜的教会，这是需要咱共同做伙来努力。互咱三甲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来起造主的教会，互上帝来赐福咱，互咱的教会会当真济，更较济人会帮赞甲祝福。咱三甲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愿感谢你的恩典甲疼爱，将阮放伫双连教会这个所在。主阮知影。你互阮伫即个真要紧的时刻，你爱互阮共同参与，来起造一个主你所欢喜的教会。特别上帝，你互阮每一个人拢无共款的恩赐，但是阮的恩赐会当互相配搭，互主你来使用。主啊，阮期待伫过来2年久教会释教100周年的时阵，阮会当将上好的奉献伫你的面前。特别上帝，互阮每一个人
伫教会的所在，无论伫诗班、伫团契、伫小组，愿拢会当共同合一做伙来服侍你。就恳求你，互阮对你来的热情，互阮欢喜参与伫教会要紧福音的事工。特别上帝愿意赐福阮，听阮的祈祷，我靠